Hello， 大家好，我是前辈。我们马上要到清迈了，去清迈第一件事就是去看医生，去医院。我们2个人来泰国，纷纷不都阳了嘛？阳康之后，其他没什么不舒服，就是会有点咳嗽，有时候晚上都会被咳醒，一直就这边很痒。然后刷短视频的时候刷到这个白肺那个白肺，还是很担心的，所以去医院做一个肺部的 CT。这次准备在清迈找一个私立医院。因为我听说私立医院是会配一些中文的翻译的，而且是免费的。我想着涉及到了很多专业术语吧，我们2个人英语又不好，还是找一个有中文翻译的，这样的话听得比较清楚。毕竟是看病嘛，也不是说吃饭干嘛的，随便英语糊弄过去就行了。小豆是比我先阳的，然后先好的，好了之后陆陆续续咳了有1周多了，我咳了将近1周吧。他咳的比我稍微好一点，我比他稍微再咳的严重一点，但是都会有在咳嗽，所以还是怕死2个人，要去找医院看一下。医院快到了，就在古城边上，应该是这个。哦，清迈 Ryan Hospital 就是清迈蓝医院。您的目的地在左侧。就停这里耶。就在这里有进去的。停哪里呢？它就在这个路边的，也没个停车场，到时候问一下。Hello? Where is the parking lot? Parking. Go inside. Okay. 不知道中午他们午休有没有？这已经下午2点，快2点了，还午休。哦，那这里吧。Inside， 他不是说 inside， 不就是里面吗？哦，里面有个这么大的停车场，不错。OK。在这边看病要把这个护照给他看。先找个前台，然后找一个翻译。刚刚我让前台给我们找一个那个中文翻译，他叫我们在这里等一下先。不然还真不知道哪里去挂号啊，干嘛的？到时候拍个片啊，不知道怎么说。我们的英语没办法应付。其实他公立医院如果英语好的话，公立医院也是很好的选择，就是价格便宜。会那个吗？会，公立医院它都有英语啊。英语很好的，人家说。我没有来过医院，我从曼谷过来。挂号好。他说还是要见一下医生，看医生建不建议开 CT。哦，它都有中文的。挂号吗？这个用英文写好是不是？英文的。英文啊。现在挂好号了，然后2个人服务你切断。3天还是第4天的时候才测出来有。过了，反正4、5天这个样子吧，我也具体不记得了。就已经测出来是胰道高，就是阴了。但那个时候人也没有不舒服，就是会咳嗽。但是阳性，对吧？是阳性。是化学发烧对吧？不是阴性，是阴性的，后面就是阴性的，就没有了。就是25号开始有症状，但是一直测不出来，等到过了好几天，才开始测出来有阳，但是之后再过了3、4天或者4、5天嘛，测出来是阴了。他可能看不懂我写的什么。就会写拼音的，家里的地址。家里地址不重要的。你知道你家里地址干嘛？这随便写一个。应该叫最后一起付。不要停止。Yeah, signature. ไปไหนนะคะ？不知道要等多久啊？还好那个翻译他们应该也会叫的。
不然的话不知道怎么那个开始怎么弄，对，是吧？其实医院挺小的这个。清迈还有我查的，还有一个什么叫清迈曼谷医院啊，清迈大学的附属医院啊，什么之类的。我看也是好多人推荐这个，所以来了。有清迈人民医院吗？算是私立医院里面比较便宜一点的，到时候我便不便宜，等到时候我看病出来我再看啊。它还有一个华侨医院，好像清迈。一般拍个肺部 CT 可能也就100-200块人民币吧，我猜的。国内的话差不多，不一样。看看这里要多少钱？哇，前面还有测体重。哦，量血压。这2位翻译是全程都在陪同的。然后之前有没有吃药的？不是你生病，我吃了点那个退烧药啊。1เสี่ยงแพ้เนาะ2ต้องฉีดสารที่รังสีสารรังสีบางคนก็มีโอกาสแพ้อะไรอย่างเงี้ยค่ะวันนี้อยากทำจริงๆนะแต่แน่นอนว่า CT รายละเอียดเนี่ยชัดเจนกว่าเอ็กซเรย์ปอดนะใช้ดูพวกความผืดได้ดูแบบริ่มเลือดได้อย่างเงี้ยค่ะแต่ว่าโดยอาการไม่ได้สงสัยขนาดนั้นนะคะ这医生看了一下我这边，然后看一下我喉咙，说我症状没有那么严重，不需要拍 CT，因为他说 CT 也是会伤害身体的。拍个肺部的什么片我不知道。肺片。碎片，我问了一下价格，800泰铢吧，100多人民币嘛，160。然后他们这边其实就是，我觉得还是蛮先进的这里，先进来是挂号之后有个护士给我量血压之后又来了一个护士问我一些问题，把医生刚开始要问的一些问题都问掉了，弄个 iPad 在那里点啊点，量血压都是量好之后直接传到 iPad 上面。这里有很多那个外国游客来这边看病，看好多欧美的。可能就是私立医院的关系吧。可能也人家在这里养老，然后在这边看病。有一些老头嘛。现在我们跟着护士去拍那个肺片。好像就是拍了个 X 光，换了他们的衣服，里面衣服全部要脱掉的，然后抱着一个东西，很快。我拍完那个 X 光片了。然后那个也不方便拍，那个真的是有点赤裸。然后现在等着交费，然后等着取药，就配了5天的药。医生说没什么问题。没什么问题，就是我一天一天好转了嘛。他说配一点防止什么细菌感染的那个，因为我在咳嘛，怕细菌感染。轮到我们了，去交费。多少钱？从那里交完费，在这里拿药，配了5天的药。好了，出来了，拿了一兜子药。到车里妈妈说，好了，我们已经出来了，花了多少钱？一共是花了3100泰铢，就600多块钱。就是前辈自己嘴多，他问了一句，其实一开始连翻译都说了，你不用怎么吃药的，就是正常的。他没说他就说你是正常的，没说要不要吃药。对啊，我知道我多嘴问了一句啊，因为我以前记得。你还没说你多嘴问了一句什么呢？然后前辈多嘴问了一句要不要吃药，然后就是医生给你配了一些药。因为我记得以前泰国他们配药都配的蛮少的，他而且只配了5天药，我就想应该贵不到哪里去。反正看医生是多少钱？看医生是710，然后配药配了1600多泰铢，还有一些就是护士的陪同费啊什么的，然后和那个 X 光的，对，一些加起来，反正一共就是310泰铢，600多块钱，是贵的，但是呢，求个安心吧，还好就是你让医生说你没有什么事情，大概就是这样子。哦，有中文的，中文。这个钱就花在这里了，你们信？没有啊，就是我的好奇，这点药为什么要300多块钱呢？就这一点药。它其实就是5天的量了。对啊，它还300多块钱。它私立院就是不一样，它就是配了一些有的没的，喷的、吃的。就这些了。我记得以前泰国其实配药配一小板，一盒都没有的那种。
只配几颗几颗的。好，就这样。这是马来西亚。